频道时光里，善良的种子不只嵌进了观众的记忆里，也把守护的使命融进了主持人的心里。再次听闻大风车节目相关消息，是董浩叔叔、月亮姐姐、金龟子相聚一起进病房，与先心病的儿童们欢度六一。病房里穿着病服的小男孩贴着退烧贴，脖子和耳垂上挂着治疗的相关设备，身影单薄，盘腿坐在病床上。董浩叔叔站在他的面前，把亲手写的福字送给他。这个呢是董浩爷爷写的福字。因病痛困于病房中的男孩收好了这份惦念和祝福，悄悄扬起了嘴角。年仅9岁的晴晴站在病床之间，打量着陌生却又熟悉的大风车主持人们。董浩叔叔就复刻大头儿子小头爸爸，快速和他拉近距离。我是小头爸爸。他们还一起带来了5颜6色的风车礼物作为见面礼，推进每个小朋友的病房内，希望风车的自由气息可以转走病痛，转来快乐。举办风车联欢会，给他们欢庆6一。今年的6一就是不仅管小朋友的